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0年的2月16日，星期日，北美时间的下午，欢迎您收看今天的冷眼看世界的 Voice 节目。前一段时间呢，就是大家可能看的各种各样的新闻都是关于这个疫情的，我想呢，大家可能也有一些这个视觉疲劳了。所以呢，我今天也是趁着这个周末，在美国呢也是长周末，是总统节，我呢给大家做一个比较轻松一些的话题。这个呢是几天之前我在这个美国的Fox News， 就是保守派的这个大本营福克斯新闻主页上看到的一个新闻。这个呢，我感觉还是比较有意思的，所以做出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同时呢，我也想听一听，就是大家的意见，你觉得谁是对的，谁是错的？首先呢，这个事情是在2月12日，也就是说4天之前，在福克斯新闻上曝光的。当时呢，在这个大主页上，有一个新闻说的就是 American Airlines， 就是美国航空公司的一个乘客。一位女士呢，她说她后面的那位乘客骚扰她，当她把她的这个座位就是放下去之后呢，后面那个乘客那个男的比较不满意，然后就是不断的拿手就是敲她的这个座位。当时呢，这个新闻就是说一个叫做这个 Wendy 的一个女性，我看呢大概是50多岁吧，她呢是一个老师，她刚刚去美国的一个地方参加完了这个一个会议之后呢，在返回家的这个途中呢，她乘坐的这个美国航空公司，美国也是3大航空公司 American Airlines 美国航空 United Airlines 联合航空，还有这个 Delta 达美航空。他坐这个美国航空公司的时候呢，因为是在经济舱，所以座位比较小，他当时是坐在倒数第2排。在他把他的这个座位放进去之后呢，他后面这个男士个子看的也是比较高，就是给他说你能不能不要把你的座位放下来，因为呢现在是吃饭时间，我在吃饭。所以呢，这个女士就号称说我把我这个座位又调回原位了。然后我看她这个吃完饭之后，又把我的这个座位呢，就是放了下去。但是呢，后面这位男性乘客就表现的比较急躁，然后不断的拿手，就是噔噔噔噔噔，就是拍他的这个座位，而且他当时用的词是这个 punch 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猛的这个，就是你跟人打架打别人的这个脸，这就叫 punch punch me in the face， 就是打我的脸。他说他 punch 我这个座位至少9次，所以呢，我不得已我就把我这个手机举起来，就是录他，然后把这个过程录下来了。但是因为我举得比较高呢，所以 flight attendant 就是飞机上的这个乘务员看到之后呢，就走过来给后面的那个男士说啊，对不起，这个座位确实很小很狭窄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后面这个男士呢是在最后一排的经济舱，我们知道在最后一排呢，你是没有办法再把你这个座位往后靠了，因为后面已经是这个墙壁了。为了表示歉意呢，给后面这个男性拿了一杯这个饮料或者说是酒，然后完了之后呢，这个乘务员又给这个女士说这个是非法的，你在这个飞机上如果你录别人，如果你再这样做的话呢，我是可以要求下来飞机之后对你进行这个逮捕，或者说进行一些法律的处罚的。而且呢，也是给了这个女士一个正式的一个这个warning notice， 就是警告的信。所以当这个女士把这个推特发出来之后呢，
也是引起了网上非常激烈的争论。这个争论呢分为两派，一个派呢是认为 Wendy 这个女性她是有权利这么做的，她可以把她座位放下去，而且你航空公司本身就已经给了这个座位有一个功能，就是把这个靠背往后靠，所以你有什么理由禁止乘客用这个功能呢？然后另外一派呢谴责这个 Wendy 女士的，就是说你这么做呢在飞行途中太自私了，而且你不考虑其他人的感受，因为人家在你后面可能个子本来就比较高，而且是最后一排，人家没法往后靠，你可以往后靠，这样给他的这个空间就非常小了。基本上就这两派，一派呢是支持这个女的可以往后靠座位的，另外一派呢就是理解这个后面的男性，而且是责备这个女性说你不应该往后靠的。这件事情发生之后呢，在这个之后的新闻上，这个主持人呢也是访问了这个 Delta Airline 的 CEO 达美航空公司的这个首席执行官，问这个 CEO 呢说你对这件事情有什么看法呢？我们都知道达美航空公司呢是这个美国航空公司的竞争对手，而作为这个竞争对手的这个航空公司的 CEO 呢，他的回答进一步的把这件事情推波助澜。他说我如果是乘坐这个经济舱的时候，我是从来不把我的座位往后靠的。他说我觉得你要是往后靠也可以，但是呢你最好就是问一下，往后靠之前你问一下后面乘客说我可不可以这么做。同时呢他说你座位有往后靠的这个功能并不意味着这么做就是对的，而且呢他把这个你往后靠这个座位之前的问一下，礼貌的问一下后面这个乘客，征求一下意见呢，说是一个 flight etiquette， 就是飞行中的礼仪。当这个达美的 CEO 把这一番评论发出来之后呢，观众朋友们就是更不干了，说首先你这个达美航空公司的 CEO， 你这个年薪都是上千万的呀，就是包括你的薪水和股票，因为美国这些大公司 executive level 高层这些人钱是非常非常多的，一般都是上千万。说你拿这么多的钱，大家想一想，他有多大可能会飞这个经济舱？他们一般肯定是出来出差啊，或者旅行，肯定是不缺钱呢，就是肯定会坐这个商务舱，或者说是头等舱。先暂且不论你是不是多经常的坐这个经济舱，你说这个乘客在把这个座位放下之前，应该出于礼貌询问后面的乘客。但是你作为一个达美航空公司的 CEO， 你为什么从来没有从自身的这个角度来评价一下呢？就是你们这个航空公司现在呢，把这个座位弄得越来越紧，就是为了多弄出来一排或者两排的这个座位。你把这个座位之间的距离叫做 leg room， 就是腿的这个能放的这个距离放得越来越窄，对这个乘客本身就是一种很痛苦的事情。同时呢，你把这个座位的 leg room cut 短之后呢，你还有这个座位上的功能，就是可以把这个座位往后靠的。既然有这个功能，为什么这个女性她不可以这么做，而是你还批评她不讲这个飞行礼节呢？很快的说一下我个人的观点啊，因为我也经常坐飞机，当然一般都是美国这种短途飞机。我觉得这个女性她是完全有权利这么做的，而且呢，这个女性她后面受到这些网友的批判之后呢，也说我以前呢做过这个背部还有脊椎的手术，所以我坐飞机我必须得这个靠一下，不然我就很难受。我飞了这么多次，很惭愧啊，我从来没有见过任何一个乘客把他座位放下去之前给后面人说啊，你是不是介意我能够把这个座位放下来呀？我是飞了应该有100-200次了吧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个。我个人呢，一般情况如果是2个3个小时的短途飞机，我有的时候我就不把座位放下去了，但是如果超过2-3个小时，那我一般肯定会把这个座位放下去的，这是我个人的。而且我放下去之后呢，也从来没有受到过任何这个后面的乘客的抗议，所以这个只是我的一个个人观点。大家对这件事情有什么看法还有意见呢？
欢迎您把评语写在这个视频的下方。在这个视频最后呢，我把网上的这个女士的推特下面这个留言给大家来看一下，大家如果不愿意看的就可以跳过。好的，非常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，我们下次再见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 Wendy 这个女士最初在这个 Twitter 上发的这个原帖子呢，她说什么呢？这是一个很令人鄙视的人，她非常愤怒，因为我把我的这个座位放下之后呢，她就是敲这个我后面的座位，大概敲了9次，而且很大的劲儿，所以呢，我在中间呢就不得不开始就是给她录像了。然后他就是看到我录像，他就不再这个敲了。另外一个就是很让人鄙视的是，这个American Airline 就是美国航空公司呢，它的这个乘务员竟然来就是正式的责备我，而且呢给这个我后面这个男的给了他一杯这个酒，就是作为歉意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Wendy 在2月8号的晚上发的这个 tweet， 然后已经有很多人就是在后面进行了互动。我们看一下这个Twitter 上的用户大部分是美国人，看看他们是怎么说的。这个人就是说我从来不就是如果是小于6个小时的这个短途飞行，我从来不放低我的这个座位，因为这是一个很体面的事情。仅仅因为我可以这么做，并不意味着这么做就是对的。然后这个人说，当你把你座位放下之后，你其实在侵犯其他的这个乘客的空间，并且使他们的这个旅行体验被毁坏了。这个呢，就是说你们两个人，说你是在两方面都错了，因为呢，把你的这个座位，你如果是经济舱的话，把你座位坐下来呢，其实是最为自私的一种行为。他呢，把你后面坐那个人的这个旅行体验给，就是弄坏了，毁坏了。而且呀，你如果不像你后面这个人一样差的话，甚至你可能比他更差。然后这个人呢，是为这个女士辩护的，说，后面这个男的呢是世界上最差的一个人，而且呢，你们任何人说他是个英雄，或者你替他辩护的人呢，是一个很大的一个 loser， 是一个失败者。你们不知道，如果一个座位可以被放下去的话，那你100%是允许被放下去的。这个人呢说你为什么要把你的这个座位放下去，放到他的这个膝盖上呢？相互关心都是两方面的，除非呢你是在坐一个10小时或者更长的飞机，你并不需要就是把座位放下来。然后这个说他第一次敲我的这个后面座位的时候，我就会通知乘务员，告诉乘务员我并不觉得安全坐在他的前面，因为呢他在这个身体行为上变得非常的具有侵略性。然后他敲你座位敲了9次，他是一个很暴力的人，而且是个恐怖分子。你是被允许把这个座位放下来的。然后再看，说这是一个什么垃圾人呢？他说我个子很低，而且呢我的背部也有伤，我不得不就是把我的座位放下来，在我飞行的时候。如果遇见这样的一个这个垃圾人呢，我会马上要这个乘务员来解决。事实上，这个美国航空公司支持这个垃圾的行为，而且给了他一个这个补偿，是很令人讨厌、很恶心的。然后这个人说哦，我是这个网站的一个记者，说我可不可以用你这个视频来给我的朋友和家人看看？这个男的是
真是一个英雄，谢谢。然后他这个人说我是6英尺2英寸，这个差不多就是1米88、1米9了吧。他说我经常这个旅行，但是呢，同时呢，我也总是就是多花一些钱选择一个这个空间大一点的座位。这个 boy 这个男孩呢，他的行为是不对的，而且他是一个assault，就是对人的一种侵犯。所有的人，你回说你应该问一下，首先问一下可不可以把座位放下来。他说我从来没有见过任何人这么问的，就是说先问一下你后面人可不可以放座位。这个就是我为什么不再飞这个美国航空公司了。我们再看2个吧，就差不多了。他说，后面这个男的应该说什么呢？说，对不起，女士，我非常抱歉，能不能，要求您把您这个座位就是抬起来呢？就是说不要放下来，说不要这个，就是把它给搞坏了。说如果你不把它弄回去的话，我就要像一个这个神经病一样来拍你的这个座位。说我们应该来谴责这个航空公司，因为呢，航空公司把这些旅客塞的就像这个沙丁鱼一样，而且呢，在70年了，他们也没有把他们的这个经济舱就是进行更多的改革，而不应该去责备一些想把座位放下来的这个女士。然后最后一个人呢说，这个 EasyJet 是个航空公司吧，他把他们这个所有的这个座位，都就是调整了，让他没法往后靠了，从而呢，超过一半的这个乘客之间的这个发生的矛盾全都解决了。他说，如果你不是进行一个长途飞行的话，你不需要把这个座位放下来。而且呢，如果你的这个中间给你提供餐饮结束之后，你也不需要把这个座位放下来。说，如果你把你的座位放下来，并且呢放到了基本上一个人的脸上那么近呢，确实是很粗鲁的。